大家好，这里是穷奢极欲，一个离不开钱的频道。有些人在大富大贵的家庭里出生，资源多，环境好，自然要发展的好，也不会太困难。不过，今天要介绍的这位俄罗斯亿万富豪阿布拉莫维奇就没有这么幸运了。他在很小的时候就成为孤儿，得靠叔父辛苦养大，早期靠着走私香水与香烟打响名号。不过，在上世纪90年代苏联解体之初，他掌握机运，吃下俄罗斯西伯利亚石油大量股份，成为油品大亨，并于2003年买下英国切尔西足球俱乐部。39岁就成为俄罗斯首富，拥有数不清的房产与至少3架私人飞机，连《华尔街日报》形容他的资产宛如罗马帝国一般。因此，今天就让我们来看看他的故事吧。阿布拉莫维奇出生于1966年苏联伏尔加河畔的沙拉托夫，父亲是犹太人，母亲是乌克兰人。在阿布拉莫维奇1岁多的时候，母亲再次怀孕，不过因为无力承担第二个孩子的抚养费用而决定流产，在手术中不幸去世。在3岁时，他的父亲也在一次建筑工地事故丧命。就这样，阿布拉莫维奇成为孤儿，后来是靠叔父拉巴长大的。然而，关于他的背景传说有很多。有人说他中学毕业直接从军服役2年，退伍后进入莫斯科国家法律学院并顺利取得学位。另外还有一个说法则称，因为他叔父是当时苏联乌赫特石油工厂的负责人之一，所以阿布拉莫维奇结束军旅生涯后，借由这层关系进入莫斯科石油和天然气学校就读，但还没有毕业就辍学了。不过呢，学位不是重点，在乱世里能赚到钱的才能成为一方枭雄。阿布拉莫维奇最早是靠着在莫斯科公寓贩卖黑市商品赚钱，包含塑料玩具、旧轮胎和汽车零件在内。而1991年苏联解体这一年，他更是靠着女友是航空业服务员这点开始走私香烟、香水等等的货品。随苏联1991年底解体后，1992年俄罗斯进入重大变革的一年。在那个动荡的年代，商人很难墨守成规。当时因为俄罗斯国内石油价格远低于国际市场价格，所以只要能够拿到石油出口许可证，展开石油出口贸易，就能够迅速获得超高报酬。对于时常游走法律边缘的阿布拉莫维奇来说，他当然不会放掉这次机会。于是1992年才26岁的阿布拉莫维奇从石油与天然气学院辍学，与俄罗斯政坛风云人物比列佐夫斯基合作，同俄罗斯首任总统叶尔钦家族建立关系。因此他在90年代顺利成立了11家公司，于1995年以极低价格将俄罗斯西伯利亚石油公司纳入囊中，隔年即当上西伯利亚石油公司驻莫斯科代办处的代表，开始进行油品贸易。切入石油产业后，阿布拉莫维奇又成功渗入了子公司，买下了世界第二大铝生产厂鲁斯阿尔近一半股份，甚至还取得俄罗斯民用航空总局 26% 股份。从此他成为俄罗斯名副其实的石油大王与铝业大亨。但这种做法最终还是被盯上。1997年俄罗斯检察单位曾多次对西伯利亚石油公司股权转让进行调查，不过每次调查都没有结果。接下来，当1999年俄罗斯总统叶尔钦酝酿离开高位之际，阿布拉莫维奇为了确保自己在后叶尔钦时代能顺风顺水，加入了国家杜马选举，并且成功当选。同时他也组织团结党，支持当时出任代理总统的普丁，而普丁也顺利拿下2000年总统大选。不过此时寡头们却因为抢着担任政府官员而开始与总统发生争执，其中一些人以失败收场，下场就是被迫远走他乡，例如阿布拉莫维奇的老朋友比列佐夫斯基。但阿布拉莫维奇就没有这么笨了，他选择站在普丁这边，按照政府指令买下了比列佐夫斯基在俄罗斯电视台的股份，然后再将其转卖给政府。他还依照政府授意，在2000年参与楚科奇民族自治区选举，凭借雄厚财力和影响力，34岁的阿布拉莫维奇以 90% 的高票当选为楚科奇民族自治区的州长，成为俄罗斯最年轻州长。接下来他自掏腰包为当地居民盖起电影院、超市和其他设施，因此2002年他再次以 90% 以上的得票率连任。在楚科奇居民眼里，阿布拉莫维奇不仅是地方官，更是一位慈善家，
根据富比斯资料，他在2001至2013年担任州长与杜马期间，在楚科奇民族自治区总共投入25亿美元资金。而且不得不说，阿布拉莫维奇决定去楚科奇民族自治区重振是一个明智之举。毕竟翻开地图一看就会知道，这里真的是天高皇帝远，普丁想管也管不到。不过像这样的人总是会为自己留一条后路，于是他开始慢慢的退居幕后，透过一家英国注册的公司控制其在俄罗斯的资产。因此就算未来俄罗斯的政治形势有变，从法律的角度上说，俄罗斯能够从他手中扣下的财产已经不多了。而且阿布拉莫维奇还一步步将资产转到海外，开始打造自己的罗马帝国，逐步远离莫斯科。其中几笔非常引人注目的交易包含2003年阿布拉莫维奇以 1.84 亿美元入主英国切尔西足球俱乐部，买下 50.3% 股份，后续再花至少2亿美元为切尔西偿还债务，购买球星，瞬间阿布拉莫维奇在欧洲声名大噪，也变成切尔西球迷的共主。有球迷说，如果普丁敢拿阿布拉莫维奇开刀，全世界球迷绝不答应。还有人说，阿布拉莫维奇是我们的英雄。而他自己今年受访时曾说，现在回头看起来，这笔交易为他带来意想不到的公众形象，但他的出发点很简单，真的就只是喜欢看这些比赛，所以他想透过不同的方式成为比赛中的一部分。尽管陆续有传出他要卖掉球队的消息，但至今仍没有卖出。而切尔西也已成为全球价值排名第七的足球俱乐部，球队身价高达32亿美元。除此之外，阿布拉莫维奇还主动瓦解了自己在俄罗斯的产业王国。2005年才39岁的阿布拉莫维奇凭借手上的 73% 西伯利亚石油公司股份资产，以147亿美元身家坐上了富比斯俄罗斯首富的宝座。不过也许是怕树大招风，在消息出来后，2005年他就决定把西伯利亚石油公司股份售出，套现约130亿美元。他甚至还出售了其他公司的股份，如俄罗斯铝业公司及俄罗斯民用航空总局等，至少拿回21亿美元现金。在经历一系列资产转移后，阿布拉莫维奇手中还握有的股份只剩下俄罗斯第二大钢铁制造商耶夫拉兹、全球最大镍金属生产商诺里尔斯克镍公司和切尔西足球俱乐部。在那之前套现的钱呢，他就拿去买更多的奢侈玩具。首先，阿布拉莫维奇的资金遍布全球，他在莫斯科、英国、德国、美国跟以色列等地都有房产，甚至在法国昂蒂布角还有一座城堡庄园。2009年他还花了9000万美元在加勒比海圣巴特买了一座占地70英亩的度假村，纯粹就是拿来放松跟宴客。2010年碧昂斯跟黑眼豆豆也有在此为阿布拉莫维奇办了场跨年表演，连奥兰多布鲁、 JC、 肯爷都是座上宾。另外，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电影《天能》里面的反派是一位被莫斯科驱逐的俄罗斯富豪兼军火商，号称以天然气起家，而且热爱游艇生活。对此有媒体指出，这位反派角色原型就是阿布拉莫维奇，除了背景设定有些许相似外，还因为阿布拉莫维奇拥有堪称全球最豪华的游艇船队，被媒体称为阿布拉莫维奇的私人海军。这其中包含了耗资4亿美元买下的世界第二大游艇日思号，这艘长 162.5 公尺的日思号拥有2座游泳池、24个客房、一间戏院、2个直升机起降平台与一座舞池。最厉害的是，日思号还能为阿布拉莫维奇提供绝佳防护，因为日思号配有军用等级雷达，能够侦测飞弹与各式水面武器，所有的玻璃与窗户都采用防弹规格设计，甚至还配有一艘能下潜至50公尺深的潜艇，以备不时之需。而阿布拉莫维奇当然也有堪称富豪标配的私人飞机，其中最贵的就是座号强盗价值8000万美元的波音 767-33A12，再来就是价值7300万美元的波音737-700，以及价值6700万美元的波音767-300。最贵的强盗波音 767-33A1L 内装富丽堂皇，宛如空中皇宫一般，里面有一个可容纳30人的宴会厅，还有极具奢华的卧室，内装皆以贵金属打造，想当然上面也少不了为宾客供餐的厨房。然后这架飞机跟日思号一样具有防护功能，上面配有跟美国空军一号一样的反飞弹安全系统，可见阿布拉莫维奇有多担心自己的安危。
不过，当2018年英国与俄罗斯关系恶化后，阿布拉莫维奇原本的英国投资移民签证无法获得延签，原本寄望的安身立命之地泡汤。此时，阿布拉莫维奇果断入籍以色列，一夕之间变成以色列首富。有了以色列国籍的阿布拉莫维奇，不仅可以免签入境英国等数十个国家，新移民的身份还能让他在以色列免税十年。而这也代表着阿布拉莫维奇可以继续与莫斯科权力中心保持一定的距离，持续扩大他的罗马帝国。根据富比士最新资料，阿布拉莫维奇到现在仍然有高达152亿美元的身家。好了，这集的穷奢就到这里。对这个话题有兴趣的朋友，不妨在下面留言，聊聊你们的想法。如果喜欢我们的频道，记得订阅、赞好和分享。我们下一集再见，拜拜。